接下来向我们走来的是充满青春活力的西林那依高，他敢追梦，敢拼搏，用一首首有态度的歌让大家见到了新生代身上的青春能量，请移步到舞台中央。好，那新年到了，也请西林给各位屏幕前的网友送上自己的新春祝福吧。当然是希望所有的人在新的一年里面都非常重要的就是平安健康，比什么都重要。谢谢西林，也期待你带来更多优秀的作品，请在梦想球上签名。接下来向我们走来的是实力。